主要是针对那个这个我们在云端上面我觉得云端的资料上面都有蛮完整的一些相关的说明。那我是把它放在那个106就等于是本来是要讲106啦，不过我主要106里面会增加两个重点，一个就是利用那个 Thin Roller 就是说你可以在把你的那个App 做一些布景主题的修饰。那只是说这个布景主题的修饰的话第一个当然你必须要连到那个网站上了，而且你要选对版本的，因为目前的话，我们目前的版本它其实至少有3种所以记得就是说，目前我们用的版本是至少有应该有4种，应该有5种那其中的话最新的话是1.45啦，今天的话我们是希望能够再让我是想说再让那个什么，再让你的那个。因为其实这个 App 还有个地方可能不够完美，就是说里面的那个 icon 那个图示如果你今天要让它变成你自己，比如说你自己想要增，就是说因为我们里面内建的那个 icon 这个图示呢，实在太可以选择实在太少了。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让那个图示可以变成自己产生的话，那这样的话其实可以变化蛮多了。不过这边可能需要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先把版本变成要改成最新的版本，它才有资源，就是让你那个 icon 变成可以自定不过做法今天会稍微讲一下然后难会相对的又稍微有点难度了那首先呢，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上个礼拜讲 Thin Lower，你可以利用这个 Thin Lower 当然上个礼拜的版本是1.01这个最旧的版本里面的话可能要注意几件事，就是你可能放图这边有 A、B、C，它三种，其实你还可以 D，还可以再增加，最多其实可以到 Z 了到 Z，所以其实有非常多的选择。不过一般的话，大概顶多设计个两三种，其实就已经蛮足够的。它可以针对你这个 App 本身的相关的色彩去做调整，当然你可以丢下来之后的话，还可以再调整这边其实都可以调整这样蛮多地方可以调整的，可以调得还蛮细微的，而且甚至它的阴影等等的其实也都可以调，它的框线也都可以调整，只是说这个地方还蛮花时间的。那另外的话，你设计完之后，甚至你可以把，当然它没办法存档，不过你可以用 share。你做完之后的话，你可以 share，它会产生一个这个 link，这个 link 就是你现在做好的这个状态。也就如果说你将来的这个颜色色彩你希望能够记下来，不用再下一次还要再重来一遍的话，那你可以把这个 share link 把它稍微记一下最后的话，其实如果你大概设计好说这边有个 download，你可以把它 download 下来。那 download 的话最后可以给它一个名称，我们上个礼拜给它一个什么 the app 或者是102 app 等等然后这边的话其实就要去变更我们那个就是网站上面的其中这一行特别如果你没有设定好的话，那可能也会产生错误。那这个是上个礼拜我们讲的一些相关重点 Thin Lower 部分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怎么去制定？我又把一些截图给放下来。那这边的话呢，做法就是你做好之后除了说你可以用 share 把它先存起来，我是建议你可以把那个你产生的那一个连接可以把它记下来，否则下一次你要重做一遍这些蛮花时间的。然后下载的话呢，它会给我们一个其中某一个档案那我们把那个档案 call 到我们的网站下方，其实就成功了。其实就是什么，这个档就是一零，比如如果是106 app 的话，后面有个点 mini 点 css。主要是把这一个档案抠到哪里呢？抠到那个jQuery Mobile 的根目底下。所以如果你这个地方假如抠对的话，颜色会变；但相对的，如果你抠错了可能完全都没有作用这个可能要特别的小心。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你变更完之后呢，当然你这个 Thin Lower 里面，假设是你有设定 A、设定 B。那接下来，当然你要在你的那个什么了，往你的那个 App 里面也要做一些修改。比如说，你里面都是 A 的话，你可能在 data sync 后面的话等于 A，你可能要变更一下，否则有没有 data sync 如果你是 A 是 B 或 C，那你如果假如说是原来的是 E 或 D 的话，比如说你黄色，那它也不会变更所以 data sync 这个地方可能要变，在你的那个App 里面要再变更一下那其他的话呢，大概就这样子，其实就可以把我们那个背景
布景主题给变更，这个是第一个哈。第二个的话呢，就是上个礼拜还讲个重点，就是最后我们丢到那个PhoneGap 网站上面，如果希望怎么样？如果希望啊，可以看到第一个这个图可以变更，里面的讯息也可以变更的话，如果你用之前的方法啊，是无法变更的。所以如果你要变更的话哈，这个地方恐怕你就要修改什么？去修改，其实应该要增加哈一个config.xml 的档案在哪里呢？在那个我们的根目录底下。也就是说这个地方我必须要在我的 app 底下增加一个这个档案 config OK 好，这个那当然了，上个礼拜好像也蛮多同学发生错误了。如果有错误的话，其实它因为主要只要有一个地方错哪怕是一个空白或者是里面有一个小状况，它就会产生不了我们刚刚看到的东西。所以如果你实在发生错误的话，不知道哪里有错的话，这边我有把 config.xml 这个档放在这里，当然你就直接可以拿来修改，拿来参考。其实主要呢，里面如果你今天希望你上面的图示跟叙述呢会是相符的话，第一个的话你恐怕要注意，就是说上面的图你要另外做。我上礼拜是用那个小画家啦齁。当然如果你手边呢版本的小画家，因为像我们这边是 Win7， 像有的同学是 Win10 齁，用起来不太一样。不过没关系，你不一定要用小画家，其实其他的那个编辑软体也可以，只要能够做出图，而且这张图的大小齁，我大概就是给它72×72个像素。其实只要做出像这样的一个图啦，放到我们的根目录底下，并且在我们的 config.xml 这个里面修改其中的一行程式。这个程式在哪里呢？这边的话你给它找一下，里面的话呢有一个是就是这个图的位置其中的话呢最关键在这里，就是这个 gap 一个 span 的一个什么就这个而且这个名称你要跟上面的这个图的名称要一模一样，连大小写好像都要一样。如果你不一样的话，只要差一个字最后那个你上传到那个 PhoneGap 上面呢就会出错。其他基本上不用修改了，反正照我原来的那个方式另外可能要改就是这个是我的部落格网站，那当然你也可以改成你的网，如果没有的话，你就是把它空白就好，双引号两个，双引号不要删掉就把它删掉就可以一边有信箱你自己改一下，然后呢你的名字也打上去 OK。 那这样的话你只要把它打包之后放在我们的 APP 的根目录底下名称是这一个的话然后把它传到我们那个 PhoneGap 网站上，看到就会长这样子，里面包含什么，里面包含一个图啦所以这张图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给它的在我们根目录底下它就会知道说他上传之后会检查一下有没有这个档，有的话第一个里面的话有没有图，有没有图的路径，有在这里，他就帮我的把这个里面指向的这一张图放到这边来，那并且 config 里面有一些相关叙述也顺便把它丢过来不过这个地方似乎非常容易做错 OK。 那我未来期末我们有个那个期末作业你们缴交的时候我会希望你们会有这些东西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说呢产生一个 QR code 并且把它做安装，装在你手机里面，如果没有错误的话理论上基本上这样是 OK 的，但是还是有一些不完美的地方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它会储存我们的 source 所以其实如果你上个礼拜没有备份到，它在 PhoneGap 网站上也有个 source 可以把它备份下来。那今天的话呢接下来我希望再来讲一些那个再进一步的，因为如果你希望让你的 app 变为更漂亮的话，可以制定你的 icon， 但是呢如果你要制定 icon 的话会需要做一些事情，就是长相类似像这样，就是比如说我们原来的那个什么，我们原来的这个上面的 icon 案它其实就是固定那几个，好像17个吧我印象中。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让它的 icon 变漂亮一些些能够符合我上面按钮所呈现出来那个对应到的那一个 icon 的话，那该怎么做
哦，不过特别注意啊，这个地方哦，如果你要把它变成哦，你要制定的 icon 哦，可能要注意几件事。第一个就是你要必须哦找到对应的 icon。那我这边有一个下载 icon 的网站，因为你如果要自己去画那个 icon 哦，那个图示的话，其实相当麻烦。那网络上其实有蛮多网站，类似像什么这个网站叫 www.easyicon.net， 这个其实名称意思就是说它有大概几个呢，它有60几万个 icon， 比如说你要找什么样的 icon， 你搜寻一下，甚至我刚刚试了一下，在这上面连找要找李白能不能找到李白的 icon 有没有？李白 OK， 我想说试试看嘛，如果有的话就太厉害了。搜寻一下，居然有李白，有没有？而且他点击下去之后的话，他还问你说，你要多大多小的，有没有？他这边有 PX 是像素了哈，你要72×7。所以如果你那个上个礼拜那个图啊，如果你不想要重做的话，其实你直接从这边下载也可以那它可以让你下载好几种类别 ，PNG 档、ICO 档，有没有？那不过呢，如果说我今天要一个 icon 的话，我是建议你大概用32×32，或者24×24，16×16，其实差不多。如果像这后面的那个解析度太大的话，看起来不见得合适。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当然你可以针对那个图示做一点东西。那这个图示的话，第一个你们可以直接在你们这个网站 Easy Icon 网站上面找找看啊。当然不见得只有那个 Easy Icon 这个网站，其他蛮多网站都有提供如果你不知道有什么，其实你可以看一下，好像它里面有一堆这么多60几种啊。我看这里面应该可以找到完全符合你那个 App 上面要的那个图。OK， 所以第一个。我这个地方的话是把它放在206 App Icon 的这个说明里面。 OK， 所以那待会的话第一件事情可能你们要先找一下这上面的 Icon， 因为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我们要把我们原来的那个版本要升级，因为我们是用 1.0 的版本太旧了，它没有支援制定 Icon 功能。如果你要制定 Icon 的话，你要升级成 1.45，可是如果你们要升级成 1.45， 有个缺点就是说那些 icon 变成说你要全部自己做了，也就是说它原来提供给你那17个精简版的 icon 你也不能用了，你变成要全部都要制定变成说哇，那工程就相对的比较浩大所以呢请各位第一个先找找看吧所以我把那个上个礼拜的我那个网站假设一样再用那个 Dreamweaver 开起来，一样我把那个上个礼拜当然我也把它备份起来因为我本来上个礼拜没有备份到了，不过我又从那个 PhoneGap 网站上面再把它 download 下来在这边，然后把它这个上个礼拜的是0529 OK 然后把它 解到这边来，解压缩到 OK 那如果要对应再打开看一下这个是上个礼拜的东西。那如果说呢我今天呢要把它跟那个Dreamweaver 连接的话一样你第一件事情一定还是要新增一个网站，那网站名称的话一样是打上那个网站的名称之后的话再去连接它那告诉他说在这边你帮我把它连接一下储存一下不过这边好像已经有一个，我把它改2名称不能一样再来一样开启 index 上个礼拜的东西应该我秀一下即时这样就有上礼拜的东西那今天的话主要就是希望怎么样修改上面这些 icon 让它变漂亮，可是这些要变漂亮的话恐怕要付出一点代价怎么做待会我们再来看，来画面先还给各位那请各位就是试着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部分稍微再重点复习回顾一下待会我们就要来再看一下如何再增让那个按钮变得更漂亮一些